母仔两个做了章鱼烧，这位为印尼寄来台湾的新住民，就是得到今年全国新移民家庭楷模的彭丽丽。讲了一嘴流利的台语，也真骨力学习各种专长。目前唔拉摕到各种的毕业证书，搁持续在进修，而且地道功夫也真无简单。但是命运创治人，新住民彭丽丽的大汉后生，三年前发生重大车祸，同时昏迷指数加了三，语言、记忆等能力拢受到影响。不过伊并无向命运来认输，为后生六岁六月拢无挂科，就当加一个囡仔照顾同款。觉得过了就熬过来了，是觉得这样子啦，就也没有去想回想当初怎么样啦，就想说，就看到儿子恢复到今天这样，我就很开心这样子，对。感谢上帝的帮，就是帮助我，对，还有大家的给我的祝福，让儿子就是能恢复这么快。在照顾后生两年以后，脚手渐渐恢复，但是后生因为语言脚手慢，所以感觉自卑，不愿意跟社会来接触。新住民彭丽丽就开始卖章鱼烧，所以陪在身边做伙卖，为重新接触大家开始，所以会当适应社会。哥哥，你放来这，让你收，这让你收。啊，真平时啊，内面原来真照顾。啊，这个顺心妇吼，啊，满地嘛去啦吼，啊，人啊请去创啥，伊嘛去，真平时安尼。新住民彭丽丽过来台湾已经20年，捌担任过清洁工、满地工等，为做水电的翁婿分担经济。虽然日子过了辛苦，但是为着家庭甲两个后生，伊总是爱乐观来面对。而且伊嘛常常鼓励，同款是新住民的姊妹。姐妹就是要多多学习，还有。你要融入这边家庭生活才会更和谐，这样子。啊，公婆那些也会更认同我们这样子。对对，跟小朋友啊、家人啊，还有邻居，真的也是周遭的朋友人都会肯定我们。彭丽丽嘛指出，学习语言是上重要的代志。这几年来嘛是爱感谢翁婿以及大家的支持，才让伊会当用上短的时间适应台湾的生活。未来伊嘛会尽心尽力照顾一个厝。记者王祖如，彰化报道。